山，谢谢。哎，谢谢早餐。讯号-6度，车外温度。讯号。哎，你手机有讯号吗？没有，这边没讯号。这个地方就没信号。啊，要到拉萨，整山。那就讯号 GPS 看坐吧。在哪里？那你稍等一下啊，在吗？啊。行李加3份中餐。他下第一场雪就封山了，然后要到隔年的5月才开放。暖气的味道啊！泡菜我们进去。Lunch. Aliak. Lamb chop, bak chop.